这个地方是恢复的地方，我们做这个编辑，譬如说机器声。好，如果想恢复的话，这样 Ctrl+Z 或者按这个键就可以恢复了。那我现在复制一份新的猫咪在这边。好，我们来编辑一下，就把这边删掉。好，复制这一份，然后贴上，在这边贴上。哦，贴了好多。那我不想要做的话，就可以 Ctrl+Z 恢复，几乎可以恢复到原来的样子。但是如果我去到了另外一个音乐片段，看一下，按下去，好，再按回来的时候，发现它已经不能恢复了。所以你编辑确定了以后，才可以离开这个音乐片段，否则你离开以后，这个已经没有办法恢复了。OK。